金山子家传第7代中医全科医师，今天我还是来给大家讲一个病例吧，还是最近治疗的。先介绍一下背景，病人呢是一个60多岁的老人，尿毒症晚期啊，肾衰竭比较严重，在春节前后的时候呢，住了是2、3个月的院，出院之后呢，别的问题都还好吧，只能说，但是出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什么呀？咳嗽，严重的咳嗽，那天天一直咳得不停，晚上甚至都没法睡觉，只能靠着坐着。而且他这个咳嗽呢，还有一个特点，吐大量的痰。你听他说话的时候，嗓子里边一直呼噜噜，一直有痰，吐大量的痰啊。那后来呢，找我看，我先说一下这个治疗的成果啊。因为他当时的时候，因为痰特别多嘛，住院回来之后是拿的这个，还专门买了一个雾化机，用药专门来做雾化，每天都要雾化。他一共就是吃了2次中药，每一次开5天啊，一共吃了10天之后。其实吃了2天之后已经不用雾化了，10天之后这个咳嗽已经全部都好了，一点痰都没有，不能说一点没，反正咳嗽是没有了，不咳了，痰是还轻微听着有一点，但是已经不怎么吐了啊。有很多人觉得这个病呢会特别难治啊，我来给大家讲一下我的思路啊，辩证的思路来给大家说一下，就是说我所讲的这些问题啊，并不会说跟大家说啊，你用什么药，用什么方子，这是不对的，因为这个病它是用这个方子，下一个你下一个你看到跟它类似的这个病的时候，你再用这个方子，它可能就没有用。这种临床上见得太多了，所以我教大家的时候，最重要的是教大家的这个法，去辩证这个法，而不是说，哎呀，像吸引人一样，今天像那个以前那个街边卖艺的一样，今天我来教大家一个方，明天我来教大家一个药，不是的，是真的，你只有掌握了这个法啊，真的。你在中医临床上掌握了这个法，你才可以见到各种疑难杂症，你都可以自己去治疗，摆脱开老师。要不然的话，你天天学着那方子，背着老师的方子，你离不开的。今天我就给大家讲一下啊。先说一下，这个病人呢是没有办法看脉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常年的透析，在做留置管的时候，因为是有在胳膊上做，所以导致2个脉根本就摸不到，你找也找不到。而且即便因为它有外治的原因，因为有外部因素的原因，这时候它的脉你摸出来之后也没有用，没有什么参考价值，明白吗？没有什么参考价值，因为受外力的影响太大了，它不是它的本脉了，所以就没有办法啊，所以只能通过他的这个自己说，还有这个那个面诊、望诊嘛，还有这个舌诊来看。当时我印象很深的是他的舌头，他的舌头呢是上面几乎没有苔，光的几乎是，然后呢看起来有水分，但是水分下面看起来，记住啊，我跟你们描述一下，光苔看起来上面有一层水分，但是透过水分下面的时候，很明显的看到一块块皲裂，那个舌头就像春天的土地一样，春天的土地大家见过吧？一块一块的，或者是夏天干涸的河床，都是一块一块的分割成小块的啊。很多人就觉得，哎呀，这个病人痰多呀，那我燥湿化痰吧。我问你们，这个方法可以用吗？大家想一下，我刚才特地讲了他的舌象，你们想一下，用燥湿化痰法可不可以？我来跟大家明确的说一下，这种情况下你用燥湿化痰是不可以的，哪怕说临时能够见效，长期来看也是绝对不行的。为什么呀？燥湿化痰药是很伤阴分的。它本身就是燥湿化痰的，湿痰对吧？它能够燥掉，那你正常的阴分它也是可以燥掉的，大家明白了吗？你再回想一下我刚才描述它的舌头，看起来有一层水分，光滑无苔，看起来有一层水分，但是下面是一块块的皲裂的，这说明什么呀？说明实际上它的身体是很缺水分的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只有缺了水分润了之后，它的舌头才能恢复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只用燥湿药是绝对不可以的。这种情况下，他的这个咳嗽虽然看起来好像是湿痰，因为痰量比较大嘛，又是那种稀的痰，看起来好像是个湿痰，其实是什么呀？其实是错的，它这个是阴虚的痰，很多人都不理解啊，它这个其实是阴虚的痰。你这时候用燥湿药的话，燥湿化痰药效果是不好的。所以我在给他开的时候，其实是用了养阴化痰法。痰要化吗？要化。阴要养吗？必须要养。你如果拆开来看，你如果单独用燥湿化痰法的话，那么它这个痰一定是去不掉的，反倒阴伤会更厉害。
那如果你是盲目的给他用养阴法的话，那你阴养不进去的话，这个阴分变成废物，又会变成痰出来，到时候你吃完药之后，他这个咳嗽会更严重，痰会更多。所以必须把这两个方法结合起来，用养阴化痰法才可以，而且是以养阴为先，化痰为辅。这样的话，两个方面都兼顾到才可以，才能取得良好的疗效。这就是我教给大家的，去辩证啊，去找问题的根本病机，找到它的病机，去辩证完了之后啊，有病机了去开药，有治法了之后再去找方子找药才可以，才能有效。当然了，他这种情况下是比较少见的啊，就我的经验来说，这一类型的病人，他这种咳嗽的话，其实更多的偏重于阳虚，知道吗？从我的经验来说啊，这种病人他其实更多的是偏重于阳虚啊，但是就我见到的这个病人的话，他不是，他是阴虚有痰，所以我采用了完全不一样的方法。再回到刚开始我跟大家讲的问题，如果是我根据我的经验或者我爷爷教我的经验，认为都是阳虚有痰，我用的话补阳药再加上燥湿药的话，我告诉你，你吃下去一副之后，这个病人可能就会出问题。很多人根本就不懂用药的凶险，真的是你做的是医生越久，用药就会越谨慎。现在你看我做了这么多年临床，从小学医这么多年临床，有的时候一个方子遇到一个重病或者是很容易变化的一个病，有时候一个药我都会琢磨2-3分钟，这个药到底是要不要放，放的话我放多少克，会不会影响别的药，跟其他药会不会起冲突，都要这么来考虑才可以。越是重的病人，越需要这么仔细、严谨、认真的去思考才可以，而不是凭自己的经验。真的，如果要是说我按阳虚来治的话，肯定会出问题的。但是我明显的发现他这个阴虚有痰，所以我就用这个方法来治的。其实我最近还治了一个，也是另外一个中风的2年多的一个病人。这个后面我会再给大家讲，他那个痰就不一样，他那个舌苔就不一样，跟这就完全就不一样，治疗方法也不一样。所以你看，你只有掌握这个法才可以，自己去诊断，自己会诊断才可以。我再说一遍，还是什么呀？之前强调过好多次，一个医生，一个中医，最重要的价值是他的诊断。你看到这个病人的时候，你能找到他的病机，找到别人没有看见的病机，这才是你的价值。所以每个人来找我的时候，我都会跟他说的，我说我这人看病是收诊金的，是必须要收诊金的，无论有多困难，诊金是绝对不会少的。为什么呀？因为这就是我的价值所在，我能发现别人发现不了的问题，这是我的劳动所得。如果要提高自己的医术，先从诊断开始。诊断就是突破重重迷雾，从病人的描述、望闻问切里面找到他的最根本的病机，这样才可以。好了，关于这个呢，诊断病机呢，咱们就讲到这儿。我只是给大家提供一个方法，提供一个思路，提供一个方向，希望能够对大家提高临床有帮助。谢谢大家。